告早，欢迎收看5月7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丁亚纯。新闻头家先来关心，丰田阿斯号游轮逼出船顶有8个人，咱像去感染到汉他病毒，有3个人死亡。即阵这游轮也已经驶往西班牙的加勒比群岛。有3位患者是已经互人先用专机送去荷兰救治。因为世界卫生组织即阵也证实讲，有病例是验出的人喂互人的安德斯病毒株。这个汉他病毒感染的中心，荷兰籍丰迪亚斯游轮，初6总算离开已经停3天的维德角，有个初9就去到西班牙加那利群岛的天尼利夫岛，船顶14个西班牙籍的乘客会送去到军病院隔离，其他国籍的乘客若准无镜头，就会送回去家己的国家。因若船顶3个来自英国、荷兰加德国的患者，初6坐专机去到荷兰进行治疗。世界卫生专家指出，伫丰迪亚斯游轮头一个感染者，应该是伫上船进前已经接触到鸟鼠等等的感染源。Donc le monsieur qui était sur le bateau, qui a embarqué le 1er avril et qui a commencé à être malade le 6 avril, n'a pas pu s'infecter sur le bateau ou sur une des îles. 世界卫生组织初6指出，丰迪亚斯游轮感染的相关个案已经有8例，其中包括3例确诊，也佫有5例疑似病例，已经有3个人过身。有一个捌坐过这只游轮的瑞士籍乘客，落船了后感觉无爽快就医，也验到汉他病毒当中有人喂人能力的安第斯病毒株，而且致死率可能有5成。Andes, avec le syndrome pulmonaire qu'il peut provoquer, a un taux de mortalité qu'on estime entre 30 et 50%, ce qui est très élevé pour une maladie virale. Il faut garder en tête. 一个已经伫4月底落船的托尼基网红表示，就算4月12证实一个乘客死亡，也毋过船顶也是照常生活，完全无任何防护措施。Life continued. We again kept eating our breakfast, lunch, and dinner at the dining room all together, and it was open buffet. We didn't wear any masks. We were not told to wear masks. And they conducted group activities, lecture sessions, as usual. 世界卫生组织强调，虽然这届游轮群组感染有警示意义，也毋过全球整体风险评估也是低等级，呼吁各国以此监测，而且避免相惊吓。公视新闻景元庆编译。中天新闻进前的记者兼主播林新佑，互检方查出伊是协助中国甲咱的官兵乌西偷摕机密，佮伫咧网络节目宣扬中国打击台湾。其他头地检署即阵是已经对林新佑甲6个现役退役军人来提起公诉，其中林新佑是因为涉犯反渗透法、洗钱甲乌西3项罪名，依法互人求刑5档至7档。社群平台分享日常工作情形，前中天记者兼任主播林信佑，敢若长期接受中国资助做白手套，乌西国军官兵、海巡人员偷摕国军作战机密。桥头地检署调查了后，初6宣布侦结，对伊甲6个现退军人提起公诉。自播这个反对罢免案的影片，在电视台还有社群媒体中发布，内容涉及反对罢免案之宣传。借以达到影响反对罢免案投票结果，收取渗透来源虚拟货币4325颗的资助报酬。除了这部网络节目来引导罢免案的行向，检方调查也发现，伊长期甲境外敌对势力集团4、5个成员合作，提供家己口座真侪乌西资金管道，用钱引诱军人拍投降影片，尽力吸收军人交这个公务军事机密。约定将军方内部相关军事公务机密及电池记录以手机拍摄后，透过通讯软体传给境外集团成员，以此收受对价。林信佑不法所得含嫌机械被大约30多万，检方认定伊涉犯反渗透法、洗钱甲乌西3罪，各求刑5年到7年，下求处7年相当徒刑。收钱的6个现退役军人因为交付秘密文书甲拍投降影片啊，伊则各案犯起诉，并且建请法院将当量刑。除了4个嫌犯，在林信佑这6个人，初7的疑心桥头地方法院由院方来裁定是毋是接押。记者综合报道。安尼咧，连锁医学美容集团的邦桥分店逼出，将这摄影机当作是假作是火灾侦测器伫咧偷袭。集团的总调上如山是向依照妨害秘密的罪嫌，躯体告案。
上新的消息是，包含在上如山、伊的特助，也有监视器的厂商，拢已经去互检方升压。因为这个集团的总经理是以500万交保。连锁医美集团安尼的发生疑似监控偷袭的证据，集团总裁上如山牵涉妨害秘密定罪，崔乐以被告身份躯体到案。同一天，检警搁在苏查新北邦桥新庄永和南口4间分店，甲店长店员以证人的身份带回证实。要拆掉是有直接到谁的指示吗？在搜索前拆掉？之前知道有这样对付谁？会不会担心自己也被拍到啊？业者第一时间声明讲，监视设备是为了确保医疗品质，维护药品甲器材安全，绝对无侵害消费者个人的隐私。我卫生部医术司表示讲，录影爱双方同意，若无相关会当罚新台币25万。各地卫生局嘛陆续发动稽查，台南3间分店目前无查到明显违规。德北分店虽然2间治疗室有设监视录影设备，不过有打录影广告，无发现偷袭的装置。台中2间分店伫资讯室、检测室甲诊疗室才区域有监视设备甲烟雾侦测器。本局已完成辖内2处诊所稽查，烟雾侦测器是否暗藏录影设备，疑涉妨碍秘密罪刑责，将主动移送检调单位追查厘清。如果已经涉及到更衣、体雕、诊疗等高度私密空间的状况的话，那就是会比较严重。那如果未来有确认影像外流的话，赔偿的金额会再大幅的提高。总之，目前状况是不排除提高。真侪消费者除了要求退费，马祖自救会成员有成百个，要要求安慰金顶民事损害赔偿。记者综合报道。换来关心天气，今日各地拢是侪云到好天会出日，敢若恒春半岛有可能会落阵雨，过到东半部大台北地区，也有各地山区嘛，都要注意有短暂阵雨。咱做回来看温度。今仔日西半部的高温会来到31至33度这么悬，东部高温大约29至30度，拢是好天佮烧热的天气。明仔载又佮受到风面佮东北季风的影响，气温会变较凉，北部、中部佮东部地区嘛，拢会较高落雨。另外，伫咧关岛附近的热带性低气压是已经正做今年第5号的风台下隔壁，预告是袂直接影响到咱台湾。咱过来看台北市为了要解决鸟鼠的问题，是宣布推出鸟鼠警防署。这环境部长潘启明是建议讲，伫要找专业的人士来掠鸟鼠会较好。因为市府是讲，这警防署是要协助民众来找出鸟鼠的来源，唔是要去掠鸟鼠。环保局的工作人员挂手录投放鸟鼠日，加强鸟鼠的防治。针对公园内面有当时会看到民众伫饲鸟啊，台北市公园处嘛特别提醒讲，今年5月初一开始已经加强处理，对违规的行为依法采取，上悬会当罚6000。另外嘛会加强公园的粪扫桶清运的频率。比如说，我们看到鼠洞，我们会去计算有几个鼠洞，我们今天投了多少药，那都在日报表里面都很详实的去记载下来。比如说今天投了3个鼠耳通道，那我们可能经过2个礼拜，我们会再回来复查，看看里面的鼠耳有没有被咬食的情形。真侪部分做伙做防鸟鼠，台北市政府宣布推出鸟鼠类的警防署。环境部长裴启明表示讲，伊是第一摆听到警防署这个名词。伊讲灭鼠是专业的工课，建议参考新北市政府找处理鸟鼠网仔的专业人士来处理，可能较好。侦防师是什么？我昨天也是第一次听到这样的一个名词。我会希望说，很多事情可能需要靠专业的来。其实民间的防治专业人员，他们所持有的证照，跟我们侦防师，也就是消毒班持有的证照是一模一样。相关执行的细节，环保局接下来很快就会跟大家做公布。有民代质疑讲，台北市清洁队的消毒班干那86个人，大个人爱应对超过1万户，这种配置无可行性。不过环保局记得讲，天狗日的期间，民众对天狗日有真侪疑虑和烦恼。迄当阵的生态防网司是提供相关资讯和协助，并无人力无够的问题。鸟鼠类警防署的部分人力会超过100个，工课不是掠鸟鼠，是替民众倒找源头。鼠来它的通道到底是什么？那鼠吃它的食物的来源到底怎么样？还有鼠住就是堆积杂物，还有老鼠容易存在的位置是什么？一般民众可能没有那么了解，所以我们希望说，透过这个鼠类侦防是可以帮助大家更进一步去了解，一定会超过100人。
市政府嘛进一步讲，刷落来看实际状况，若是有更较大的需求，嘛会随时来调配人力。除了警方司，阁有警方司的协助人员，配伫会看大家区域汇报的状况内定，希望以社区做单位，刺激的方式导甲民众找到鸟鼠的来源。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有啥物大代志？带大家做回来读早报，先来看联合报。内政部长刘世芳去予中国列做台独分子，伊的外甥有伫咧中国趁钱，佮有提供刘世芳政治现金，当时已经去予公司解职。刘委会就谴责中国施压，逼台商来政治表态。再来看中国时报，中正大学犯罪防治系数防检机讲，以研究助学金的名义要求学生超时工作，煞要互因加班费。检连去搜索，也通知8人到案说明，专案是照伪造文书等等这方向来侦办。落尾是自由时报，有立委指出，今年1月到3月抓到3223件假毒驾驶，应该要加速来修法，加重罚则，而且要罚价比食酒赛车更较重。因为交通部是建议要修法，连车顶载的人拢总做违法。好，另外，伫咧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是有人提案，要甲这食毒、食酒、赛车、致死的，甲当作是杀人罪来办，相当是会当判死刑。法务部是回应讲，会收集各界意见，佮再来研究。也嘛有学者是讲，加重处罚也得爱来了解是安怎有人会去食毒，得爱提供社会支持，对源头来防止食毒的情形。车冲入去田内，车头拢歹了。这交通事故，赛车人雄雄冲到对向的车道，汽车拢袂好闪，规个拢做火，8台车受到影响，造成6个人轻重伤。现场处理员警发现该名驾驶神情有异，立即以毒品快筛试剂来做检测。那经检测发现毒品快筛是呈现阳性。抓到这66岁姓杨的查甫人，车落山时7点外，伫新北英歌区的管情路造成事故。尽管伊讲是无细力压落去捡手机啊，不过经过喙内快速检查，验出毒品，阳性反应，互依照公共危险罪嫌移送。刚这个整个都倒了。食毒赛车已造成死伤，去年底贵人报记录人和驶真紧的车弄到死亡。今年3月，宜兰一个查某老师伫路口等红灯红弄到当场死亡。前几天，彰化有查甫人食毒赛车驶真紧，夺走2条性命。食毒赛车造成比较一再出现，经交通部建议修法。我们应该要把这个酒驾跟毒驾来做一个脱钩了有没有考虑说我们来单独提高毒驾的行政罚则？吸毒这件事本身是有罪的，你都已经吸了毒，有罪的事情先做了之后，你又开车又伤害到别人，我觉得这个罪责可能要跟酒驾可能不太一样。看一食毒赛车件数，对去年2600多件，去年超过8600件，今年前3个月有3223件。对到食毒赛车问题有恶化情形，交通部下礼拜1会甲内政部来开会，提出修法方向之一，采取食毒赛车连续处罚，无分赛车的人、乘客拢处罚。但世界也认为讲，食毒赛车甲啉酒赛车来比较，必须要受到更加重的处罚。食毒赛车议题也伫民间来发酵，伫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有人提案，食毒赛车致死人死亡，看做甲无杀共款，甲以杀人罪来论处，相当会使判死。无到2个月，超过6800人连死。也有法务部是讲会继续来接纳各界意见，好好来研究是不是提高刑度必要。我其实更关心的问题是，为什么人会去碰毒品？那他们所面对的生活问题、各方面的压力的处理，恐怕才是防止毒驾很重要的一个根本原因。交通部要杜绝食毒赛车，建议是当来处罚。尽管学者无反对，不过同时也建议食毒赛车防治必须要多方面斗阵做，尤其是政府单位必须要重视食毒的源头，测试食毒的人成长压力甲身体心理状况，了解伊为安怎食毒，才有法度予伊所需要支持，降低食毒的人口，减少食毒赛车情形。记者综合报道。国际金融机构高盛进前就警告讲，全球的原油甲成品油的库存量拢在减少，其中这石化原料、轻油甲液化石油气是欠上严重，也特别点名咱台湾的库存无够多。咱的经济部是表示讲，目前油气的安全存量拢比法规写的搁较多，而且大数的超大型原油船嘛要载200万桶的原油回来到卖了港。
一只真大游轮停伫台南的外海，伊对阿拉伯东部地区出发，暗算找7个透早往北到袂了港。这是台塑海运旗下超大型原油轮滚线轮，装载200万桶的原油，对4月中通过荷姆兹海峡，替大家伫欠油的时阵炸来原油。阁是中东战争开始拍了后，第一台通过荷姆兹海峡到台湾的超大型原油轮。根据台塑化目前的规划，5月燃油产能开动率会对43%提升到60%以上。6月国有关到8成削减台湾欠原油的疑虑。行政院要求我们经济部、台电、中油要把这个所有的计划，不仅做到9月，连第4季都要提前来执行。行政院长杜永泰强调讲，已经要求卖互供应产生困难。不过，台湾化石燃料的存量阁一摆变作国际焦点。国际金融机构高盛发布上新的报告，点出全球石油整体库存已经缩减到差不多8年来上低的水准。相对接欠的都是石化原料、轻油和液化石油气。阁直接点名南非、印度、泰国和台湾，面对欠油的风险较高。即便是最近有很多的主要的供油、供气厂商陆续的发出不可抗力的因素，我们的中油公司对于未来甚至到冬天的购油计划都有一些 secure。经济部强调，目前油气安全存量的天数拢有满足石油90日、天然气11日，比法规较悬。国内油气的供应无问题，介绍方面嘛保持稳定。目前嘛在规划冬天的渡运计划。不论日本、韩国跟中国大陆这几个国家，基本上他们的液化天然气安全存量都在30天到50天。我们目前大概有规划7个接收站，那现在每个接收站都有不等的挑战，那这会造成我们的安全储槽的容量其实不够，天数也会有影响。学者提醒讲，今年1月到3月，国内油品消费量和去年同期比是呈现年减6.7%。国内油品连制产能是伫每工100万桶会当支用。连到看过去对卡达来液化天然气占比高达3成，加上现行燃气发电占比要5成，差不多有15%的供电来源受影响。燃气的耗损和存量，更较需要密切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美国媒体 CNN 的创办人泰迪·透纳是传出过身的消息，才到87岁。伊在1980年代是开创全球头一个24点钟的新闻频道，是媒体界传奇人物。另外，伊也是一位慈善家，捌捐10亿美金给联合国，就连美国总统川普嘛来破文哀悼甲赞扬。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创办人泰德·透纳初六传出过身的消息，食到87岁。批名是南方大炮的透纳，出世伫俄亥俄州，后来伫亚特兰大做生理，是美国媒体界上有争议嘛上勇敢的先锋。伊对老爸广告扛棒生理开始做，了后甲亚特兰大电视台买落来，而且伫1980年创立 CNN。伫迄当阵，互人笑讲是低成本而且看无够重的鸡汤面网络，无想到煞开始24点钟即时新闻的时代。透纳做人真阿萨利，想啥讲啥。伊知影伫商业电视体制之下，趁钱甲影响力才是新闻部门生存的关键。Hit on it, the whole network philosophy, all this BS about journalism. Journalism isn't what carries the day in these news departments. It's dollars, and dollars translate with ratings. 除了伫媒体界画水的建档，透纳也是一个慈善家。伊伫1997年宣布捐10亿美金予联合国，用来支持全球健康、和平甲人权。予联合国基金会成立，就算透纳后来甲电视网卖予时代华纳，予伊讲失去公司控制权是一个错误。也毋过伊伫环境保护甲外交的独立，煞互人看做是伊留予世界上珍贵的遗产。He helped expand our reach and mobilize our partnerships, drive action on many of the defining challenges of our time, from global health to peace and human rights, and to the protection of the planet. 透纳食老受到6亿实体失智症的困扰，有较少出来。伫伊过身的消息传出来了后，美国总统 Trump 伫社群平台大文悼念，讲透纳是公报史上的伟人之一，也是伊的老朋友，而且讲伊食老的时看到亲手创立的 CNN 走岔去，真伤心。透纳丰富的一生，看新闻、体育甲土地开发，毋但是一个成功的企业家，佮较是一个不断挑战极限、见证历史的梦想家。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译。国际有啥物要紧带，带大家做回来看世界。美国总统川普继续向伊朗施压，讲若伊朗同意达成共识，安尼这军事行动就会结束，互荷姆兹海峡全面恢复通行。不过伊朗是讲这关键的问题也未解决。
包含修订宪法正式列入领导人金正恩所提出的2个国家路线，那提到祖国统一、社会主义等等的内容，佮头一间将南韩定义做独立隔壁国家，有专家就分析讲是要互国家正常化，也要对南韩佮较敌对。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打算这个月中要去访问南韩，进一步加强日韩合作，也有可能会去讨论到中东战争的冲击，甲美日韩的安保合作等等。再来关心全球半导体甲 AI 晶片的需求大，星期六亚股是继续抢悬，在南韩的股市开盘就大起，头一间起超过7000点，收盘也创下历史新高。这三星电子伊的市值是已经超过1兆美金，是自这个台积电了后第2个达到这个纪录的亚洲企业。南韩股市星期六出现历史级 AI 行情，第3次 SK 海力士晶片商用的带动下，开盘就大起5%。南韩综合国际指数头一摆超过7000点，尾也是以7384.56点的历史新高点来收盘，起伏是6.45%，是史上第2大起伏。对今年2月25头一摆超过6000点以来，敢若用2个月的时间就进入这个7000点的时代。全球上大记忆体晶片制造商三星，星期六股价起伏超过1成，市值超过1兆美金，正做伫台积电了后，第2间达成这项有重大意义、标志性的亚洲企业。三星的股价过去1年起大约300%，正做韩国经济成长重要动能，也是股市投资全民运动上受欢迎的股票之一。当地证券业者统计，三星电子股票第4季正做韩国父母送予未成年的子女，提早来准备财富传承上界需要的选择。尽管中东危机、罗西亚甲乌克兰战争继续冲击供应链，全球的晶片需求依然是真强。西五伫马来西亚吉隆坡开幕的东南亚半导体展，业界乐观预估，今年全球晶片产值可望正式达到1兆美金。I think this year is probably in the bag. I don't think this will impact this year for 1 trillion, but the 2 trillion by 2035, that can be impacted depending upon how the winds will blow with respect to geopolitical topics, geopolitical uncertainties, and if we run into some more material shortages. 专家指出，进产业成长这么紧，是因为过去10年物联网的修炼。本世代人工智慧发展，也个未来可能出现的量子运算、大成长所大震动的。不过，除了地缘政治因素以外，产业同时也受到人才欠缺甲人员不足影响，这拢需要提早来规划解决的方案。公视新闻是会长编译。云林虎尾的警方最近是抓到一个特销集团，因若放档内，若是讲这被害人还钱还不出来，就也不大去甲人威胁。目前是已经抓到9位嫌犯，也查到毒品、枪等等的证物，移送云林地检署侦办。暴力特效的成员为着要暗砍身份，调工后面去到被害人的厝里，手举马达公车，佮迫害躯体。不过所有的歹代拢已经去监视器录落来。云林警方最近抓到一个暴力特效的集团，以放档来趁钱，要求被害人签本票。不法犯罪集团涉嫌以非法借贷的方式牟利，要求被害人签立本票作为担保，若被害人无力偿还，即纠众持棍棒、球棒前往被害人住处及工作场所，暴力讨债，手段恶劣。警方表示，这个集团以月薪30%的档来趁钱，如果被害人无法度还钱，就会去住的所在暴力特效。经过检警成立专案小组，5月7日安排警力到31岁现场的主嫌等人住的所在，这片所在甲躯体，总共抓到9名涉案的嫌犯，查扣介侪枪、枪支甲毒品等犯案的物件。张姓主嫌经本署检察官讯问后，认为其涉嫌违反枪炮弹药盗窃管制条例、恐吓、重利等罪行，犯罪嫌疑重大，但本件相关共犯均已到案，且无羁押之必要，故予以新台币5万元交保。警方表示，这个暴力特效的集团以人际优势、甲暴力的陷阱对借钱的人甲家属来威胁还钱，后续会继续追查厘清这个集团运作的模式、资金甲钱的来源，强力打击不法的犯罪组织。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云林甲南投拢有掠到非法乌白岛废土的案件，这偷渡的硬件废弃物甲废土是有到6万多遮尔济，地点是包含云林、彰化甲南投3个县市。这2个乌心钱是已经赚超过1亿1千万，涉案的10间公司甲57个人拢总起互起诉。在70甲线边啊，规片山坡地整理土地填土，验过其实土园内底也含硬件混合废弃物。云林地检署查到一个跨县市废土的集团，有工程出土这边，也有中介土资厂的产业链，加32000吨废弃的土园非法回填地。云林东市西里到南甲彰化市，涉案公司有10间，35人，依照违反废弃物清理法加水土保持法罪嫌起诉。涉嫌违反这个废弃物清理法，而且该业者甚至将部分土方运往某山坡地，这个也可能会构成水土保持法。检方去年9月伫云林抽检3脚车，运送并前发现记录甲实际车流载运内容无符合，甲警方环管署组成专案小组一直查起去，结果发现台北一间营造公司承包台中市东方生活区快速道路磅坑工程，甲时间误掉的骨头糊鸭仔、瓮笔，也有装啊胶这废弃物南这土园运出来。为了省这处理费，今年9月土资厂暗号虚假申报，结果由找买土地公司在高市的农地也是山坡地去倒回填落去。不法利益6300万，环境复原费用爱1亿。土方或营建混合物并没有落地去做分类处理，而是直接就出来了。像这种我们叫绕场，做了一个假动作嘛。卡土机挖落去28000吨的建筑废弃物全部挖出来。南投县府甲警方2004年5月接到民众检举，发现鹿谷乡市长的地主免费提供2块土地予不肖业者，加新北南口当地28000吨的硬件废弃物，粗灰啊、砖遐阿文土地倒落去填起来。南投地检署侦查终结，甲4个业者、市场的地主这22人，依照废清法起诉。经查发现为这个地主免费提供土地来供这个业者，不法业者来回填堆置废弃物。那我们也配合检查的部分，将相关的土地所有人、承租人还有行为人一并起诉。4个15人不法的利益大约5180万。南投县环保局后续要求地主甲行为人提上一个清理计划，限期甲环境复原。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正修正大学设立师培中心办法的第10条、第12条，讲会当甲教育学程的学分摕来拄通识学分，也是自由选修的学分，要减轻这师培学生的负担。第4代当也宣布讲，对这学期开始，就会当甲这教程列入去学士班的自由选修的学分，上无会当拄21个学分。在第一排听老师讲解学习评量。第4代英语系2年的陈同学是师资生，爱修关系的课程，嘛就修中等教育的专业课程。分好几个学期，或是分几个学期去把它完成，这样对我来说还不太算是一个压力。教育学程这个是让未来自己多一个出路嘛，但是我自己专业的，我还是要先顾及。学位学分和师培学分分开算，不过中等教育专业课程26个学分，各小师资职前教育课程50学分，压力真大。第4代初6宣布，这学期开始师培学分会整合到128学分的毕业结果。教育专业课程算入去自由选修学分，上少21个学分，增加修课的压缩比，嘛提升修课的意愿甲课程完成率。我就想说，我会有更多时间可以去修其他的课程，就比较不会有延毕的压力了。第4代讲，这几年大学部有1800到2000个第1个新生，师资生是大约1001个，课程完成率70%，无算低。若最近3年数据嘛显示，对师培有趣味的学生有较低，才想要推出师培的微课程。对于一些可能中途离开的人，也在通识或有其他方面利用这些学分学程，让更多人进来。另外，教育部修法，学设师培中心的大学家己定规则，甲校定学分摕来拄通识学分，也是自由选修学分，希望增加师培的吸引力。专教授认为，长期来看效果有限。没有去改善现场的劳动条件跟整个那个薪资结构的话，我觉得他们师培再多，因为他不会到现场，所以变成是一个假象了，也最终还是不能去解决现场这边教师方的一个问题。第4代师培中心表示讲，这摆改革是出发点，要让学生留落来投入教职是大挑战，所以来强化亲师沟通课程，引进业师甲师培辅导教授。让师资生感觉学校有关心、有支持，愿意投入教职。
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少警化严重，有民间团体就呼吁政府应该修订性别平等工作法的第19条，修正为着要生育囡仔来申请减工时免扣薪水的这个人数的限制，会当提供愈侪福利，希望会当提高台湾的生育率。少囝化的原因真侪，其中爸母拼经济，无时间照顾囡仔，嘛是影响生囝意愿的原因之一。民团拜三开记者会讲，即马家长上大的困境之一，就是无时间照顾囡仔。现行的法律虽然通申请减工时来照顾还未满3岁的囡仔，不过使用率却无到3成。民团希望修法，甲台北市政府当咧试办的减工时毋免减薪水计划扩大到全国全面实施，放连企业人数限制，互家长通照顾囡仔嘛，通兼顾收入。即摆拢双薪的家庭吼，双薪家庭的爸母吼，伊下班即摆标准就是5点下班，5点下班了有长时定来爱搁加班吼，所以伊无法度等囡仔4点下班的时阵，等来接囡仔。第一个原因就是法律没有强制啊，法律没有强制。第二个部分，他觉得劳工可以用其他的假，你有需要你就去请特休啊，你就去请其他的这个假。根据台北市政府的统计，育囝减工时无减薪水计划，3月份实施到达，已经超过300间的企业，500多个劳工参与。民团认为申请人数直直增加，显示制度乃当改善，政策是找机会当来推动的。民团嘛提出修法的诉求，包括取消企业30人以上的限制。把囡仔使用年岁为3岁放连到6岁，政府嘛就补助，互这代有津贴，改善一条的环境，互制度伫全国落实。只要有育有6岁以下小孩，就可以减少1小时工时，变成全国性的法律制度。那而且家长申请减少1小时工时的话，希望政府可以有薪资的补贴。那让家长更有动机去申请。民团希望政府改善育囝支持制度，减轻家长时间无够用的压力。互爸母有时间陪囡仔，嘛免烦恼收入的问题，才通提悬生囝意愿。记者吴正阳、王志光台北报道。少年囡仔若是犯罪，会互人送去矫正学校接受感化教育。也事实上，因出来了后，若是无教育辅导单位继续甲因来接触，有可能是会阁转去到原地生活科啊，或者是讲对这社会甲学校的适应会出问题，就较会出现这偏差行为。所以专家学者是呼吁政府来建立愈完整的自持网来保障这个司法少年离开矫正体系了后，也阁会当顺利转去到学校甲社区内底。少年囡仔若是犯罪，会互人送去矫正学校进行感化教育。不过，民团指出，这个囡仔出来重新转去到社区甲学校的过程当中，若是司法教育等等的单位，若无随密切接触，这个司法少年就较容易出现偏差的行为。毛立委认为，工课交接若干透过公文书面，学校甲社区嘛常常袂当确实理解司法少年的需求。立法院高升会拜三开会议。就专家学者讨论司法少年过渡制度的问题。其实，在空窗期，其实就是会，我们的经验就是说，这样的孩子就会越玩越大。他可能一开始其实他接触这一群朋友，他可能不会吸毒，到后面他会吸毒。今仔我们想要检讨的是讲，这资料转型加到关系转型作为有够无？了过度教育，你各县市伫执行的时做干嘛无足好诶？为各县市就。为头的中介教育来转为过度教育，毋过无执行较足好诶。另外部分司法少年咧转去到原生家庭甲学校进前，若经过教育局的评估，有需要先安置到合作式中途班，还是中介教育学校等等。专家嘛建议安置结束以后，应当爱去重视司法少年敢有恢复稳定的生活，也是甲社会建立关系无，才通落实甲保障儿少的权益。可能重新界定你的关键绩效指标，有可能是到底有没有逐步的稳定，有没有重建一些规律生活习惯，或在建立关系或他基本的生活功能上，有可能有一些不同的改变。民间团体希望政府来建立完整的司法少年支持网，保障大司法少年离开矫正体系了后，会当顺利转去到学校甲社区。记者郭正阳、王志光台北报道。在地消息来关心，高雄三滨区一间国校边仔公园是有
放学时阵，有一个查甫人会来遮排搭卖中国做的食品。有家长就认为讲，这可能会有涉案的记录，找到警方甲卫生局随派人去稽查。除了这公园是袂使排搭，有先甲伊开罚单以外，伫即个犯案厝内也发现到无写繁体字标示会来自中国的四手仔，这嘛依法来甲伊处罚。放学时间到，一大群囡仔围伫咧大头买物件。有家长打问讲，高雄三明区的义德公园最近出现一单摊贩，专门伫学校边仔卖四手仔，因为敢若具备中国食品。家长讲，这具涉案的记录，囡仔毋知影好歹就食落腹肚，若是出问题，谁要负责？望卫生单位甲学校爱重视这个问题。四手仔对啦，你看。已经来卖足久的啊！卖好啊，足久啊！足久的啊！大约你有印象是几个月还是？他几档啊啦！小朋友他哪知道，他也不会注意去看。他喜欢吃的，偶尔他就买啦。如果是分装的方式，那可能也标示不明，那个有效期限那些等等都是很多问题，所以我们也持续的跟老师宣导啊，在利用教师晨会的时候，跟老师宣导要教育孩子不要去购买。伫咧排搭附近的涂骹，阁有看到中国四手的包装袋啊！警方中昼随来巡查，也当着这名姓林的查甫摊贩准备排搭做生意。除了按照道教法开单处罚，嘛要求其袂使过来遮排搭。另外，卫生局前往摊贩厝内稽查，有发现2包中国的四手啊，拢无中文正字的标识，因为摊商无法度交代物件来源，将会依法裁处。依同法第47条，处新台币3万元以上300万元以下罚锾。现场亦因同法第52条规定，销毁2包违规产品。因为这款中国四手啊引起涉案记录，卫生局表示，后续会甲教育局、警察局互相配合，伫咧校园4课连等加强巡查。校方强调会加强对囡仔涉案教育，也拜托家长斗关心，提醒囡仔唔通学白买来路不明的食食。记者柯家族邱朝阳、高永昌报道。最近这鸟鼠仔防治是真做大家讨论的议题。伫咧中华和美是有栋真家厝，伊的厝门口是长期拢有囤大量的纸箱啊，甲粪扫。这厝边头尾定定嘛，拢会看到家纸甲鸟鼠仔咧乱扫，是真烦恼公共卫生的问题。中华环保局表示讲，已经有派人去勘查，但是厝主唔改善，就依照废弃物清理法来甲因开罚单，而且会联络这清洁队去强制处理起来。门口口全拢是纸箱啊，甲粪扫，甚至连出入拢有困难。中华和美镇有一栋徛家门口，长期以来囤满侪纸箱甲粪扫，造成环境卫生的顾虑。附近厝边就讲，唔那定定闻到臭味，甚至阁有家蛇甲鸟鼠四界走，互因真困扰。恶臭味啊！恶臭啊，蚊虫然后蚊虫啊，你等下可能身上就会有蚊子的病。对呀，蚊虫很多啊。老鼠啦、猫啊都会招惹，而且这边都会生一些野猫。狗抓鸟鼠规个啦，要安怎无法度甲讲伊嘛无听，伊嘛是安尼。厝边表示，囤物件负责人并无住伫遮，过去清洁队嘛捌来强制清理，但是无偌久，门骹口就搁囤甲甜满满，严重影响环境卫生。环保局表示，已经有发文予当事人爱伫拜二进行改善整理环境，拜三早起已经派人去现场稽查。针对这种民众吼，伫徛街拢会囤一寡有诶无回收诶一寡物件，今日早起有同事过现场做稽查，有现场还未做清理诶时阵，阮会甲开罚单，变做讲阮会联络公所这边吼来做强制清除诶一个处置方式。中华县环保局表示，稽查了后，确定行为人无伫期限完成改善，嘛因为伊是累犯，会依照废弃物清理法加重处罚，罚6000块。接落来会联络清洁队安排时间来强制清理。环保局呼吁，物件囤甲满世界，可能会引来家蛇、鸟鼠等等，造成环境垃圾。民众应该爱定期整理，共同维护环境经济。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另外，因为中央宣布对明年开始全面禁止用喷饲猪，这南投的玻璃是成做南投头一个无受喷的所在。也毋过有民众就家己原来反映讲，无受喷了后，这鸟鼠啊、甲家蛇嘛变较侪啊。因为政府宣布对明年开始禁止用喷来饲猪，真侪县市的清洁队拢已经无受喷。玻璃是南投第一个无受喷的乡镇。啊，毋过有民众来反映，真侪人会先甲汤汁离好掉，才甲粪当做粪扫摕去澹。即款的情形对年初到今仔将近半冬，结果有人甲议员反映，发现鸟鼠家蛇变多啊。这就是咱鸟鼠的这个温床啊，因必定咧，这有油，这有时啊咧较细腻的这个渣嘛是会走落这个排水孔
有民众希望粪扫车会当恢复收喷的服务，毋过部里的清洁队表示，只甲粪扫收转来，落这间那山，根本无所在通去。这个粪扫已经蹲伫遮4、5年啊，阮逐工甲这个粪扫做伙食饭啊，所以讲，阮有口难言呐吼。掀开卡顶，就看会到粪扫山，内底是清洁队员食中昼饭的所在。粪扫已经拄甲到通清洁队的建筑物强要平啊。清洁队正希望县政府环保局会当赶紧甲粪扫车走，还有空间，较有可能恢复收喷。遮甜啊，这个已经几万吨啊，迄个坑早就无去啊，所以毋是阮无收厨余，厨余照收，是规个油水阮无收安尼尔。环保局嘛尽量协助无力丁公所来完成这环境的消毒的工作，莫互这两气啊、这虫影响咱生活品质。环保局嘛尽早将这粪扫会当外溢出去。南投无粪扫的焚化炉，粪扫的问题一直拢是南投县政府头较疼的问题。亲像喷的部分，南投县环保局按算5月底会至工业区设置有机的废弃物资源化的中心，起好一日会当处理100吨的喷，毋过发包到起好爱2冬。这段时间，县府才会当呼吁民众对源头甲粪扫减量，来解决粪扫的问题。记者安怡修南投报道。来看今年9月要举办名古屋亚运，伫咧台湾历史博物馆邀参文化部也有运动部来合作，举办一场台湾甲亚运的特展，整理出侪台湾选手过去得奖的记录，也有文物，也希望会当来展现运动家的精神。今日展场就随看到这座亚洲铁人杨团讲的动向，要带观众朋友回去迄时台湾运动场比赛真抢眼的年代。这回台湾历史博物馆参文化部、运动部合作，展出200件珍贵的文物，佮加展出对1958年东京亚运卡球金牌到现代选手比赛的运动衫，嘛记录台湾伫政治压力当中，安怎透过亚运这个赛事来建立咱家己的身份认同。伫每一届比赛，拢互世界看到台湾的坚强，不只是运动啊，看到那个战后台湾，还有其他亚洲新兴国家，大家彼此的互动，然后也看到作为台湾人在这么漫长的时间，用不同的名字代表台湾出去比赛，一定会好好来，不管是在中继站还是在选手的后勤部分，我们一定会好好来照顾他。所以前一阵子我们已经再去一次名古屋考察相关的比赛赛场以及中继站的准备，那也有带回来一些资料。体展人讲，亚运参追求体能极限的奥运无同款，伊较强调亚洲多元的文化参团结，展览分析亚运第9个项目参文化特色，互大家重新思考运动的本质。现场嘛有3体风球、5金训的训练手稿参顾的啊，展现出不管输赢，拢会当互家己发挥出上介好的实力。这款精神连接社会大众的情感，互大家了解运动员的付出。运动会变成一个大家会当互相来理解团结，因为敢若看是冲突嘛，但是我希望讲这边展览会当互真侪观众朋友了解讲，这个运动员的付出，其实不管伊到尾是输还赢，其实为这种一个目标来打拼的精神是值得。按来理解。透过所谓典藏和考述历史，运动场顶面每一秒的公园，都变作专门的运动文化资产。对5月开始，博物馆嘛邀请选手来分享，这个特展是一个起头，让运动对比赛场建立起大家日常生活，起做台湾人的运动历史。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伫咧40当前，台湾一个是戒严的年代，迄当阵的鹿港人是勇敢来反对美国杜邦公司伫咧当地设厂，落尾也成功来阻挡开发，这是国内头一个成功的环境社会运动。即卖一支纪录片《鹿港反杜邦》之后，是互咱搁再看到当时的社会运动工作者是安怎勇敢来反抗。世界上最珍贵的块木遭到无情的滥砍，被卖到日本去，变成最高级的家具。台湾绿色和平组织找团体和民众做伙去伫街路来演行动剧，来到迄当阵的方圆百会抗议政府放任错森林，而且伫咧刷落来促成政府宣布禁止错天然稀诺气的树林。主要伫即卖已经37档影像收录伫个纪录片《鹿港反杜邦》以后，迄当阵是使用16米的底片在翕，经过国家电影和影视厅文化中心所谓修复了后，采录第一摆放送。那我想我们当做一个历史的补课，给大家一个背景，这个大概是在解严前哈。
第一个台湾的环保的社会运动很大型，而且它是成功的。也是听中心讲到改严进前，台湾第一个成功的环保社运，就是鹿港反杜邦运动。团体和居民行起伫街路，反对美国杜邦公司来设厂。参与抗争运动的教师连锡林和罗书觉，说落来是持续行社运这条路在对抗体制。导演讲，迄当阵就真希望记录这阵社运工作者真实的处境。基于就是说，我们想要认识是哪一些人牺牲了他们自己的生活。一切，然后就投入了这一个其实是吃力不讨好的这些工作。帮助修复1980年代后期16米年的底片，工作人员嘛到场来看纪录片，因成功互30-40年前的社会运动，搁一摆透过大荧幕互大家看到。伫大家真大声的抗议声内面，为因捍卫家乡和土地的精神，透过这支片永远留存。记者综合报道。台记文康榜来看，昨台北市有17个无共党派的议员是做台记复振连线，希望会当推动台北市政府来成立台记的专职单位，整合资源，互首都会当成做复振台记的示范都市。台北市议会台复连线，加油加油加油！这位台北市议员同齐发声，在台北市议会正式组成台记复振连线，出来甲台记团体做伙召开记者会，为着要推动地方复振台记的工作。台记复振连线指出，目前台北市府无专职单位来处理台记的工作，拢分散在文化局、社会局和民政局等等。因打算未来在台北市议会提案，推动成立台记专职单位，来整合台记政策推动甲资源。教育局长伊是讲吼，即马实验学校的空间无够啦，因是讲各位盘点看有机会无。啊，毋过阮感觉讲这嘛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委婉的推脱的讲法啦。阮台北市的少年人囡仔讲台语的比例搁较少，阮拄仔嘛拢看到啊，所以阮会继续甲教育局来讨论。台记复振连线表示，目前有17位无共政党的议员拢有加入。虽然去年台北市府有设立府级的台记推动小组，不过业务敢若负责推动文化部的台记家庭计划。台记团体认为，安尼复振政策的效果真有限。因也期待看到台北市府带头，对学校教育、语言会章和公务体系各方面来都是友善的台记环境。你处理外口也是单一语言的环境，也是足无友善的，无去。即个达成讲咱的道语环境啦，吼，也是即个语言平权、意识甲环境，吼，即个会建立就是爱靠政策，你爱有一个制度，吼，你爱有资源，吼，才有当去做一寡改革安尼。希望爱有成立即个跨部会即个台语复振委员会，吼，啊，过来就是要爱有台语学校，啊，阮有2大计划，一个就是课室语言转型计划，啊，还有即个语言有即个胸章计划。台记复振连线表示，这会期已经有议员针对台记徽章向台北市府提案，互民众甲公务体系办代志，一个看就知影，通甲服务人员讲台记，未来嘛会当运用文学作品来创造愈侪台记景观，互讲台记、关系台记，成做台北市民的日常，嘛成做复振台记的示范城市。记者卢尚珠、郑准佑台北报道。已经过身的大明星 Michael Jackson， 伊的传记电影伫咧全球是创下传记电影上前的首映纪录，而且因为这部电影是找 Michael Jackson 的孙仔来主演的，大家拢学了讲，袂输是共一个模仔演出来的。已经过身的流行乐之王 Michael Jackson 的传记电影，找伊的孙仔 Jafar Jackson 来搬，互网友讲根本就是一个模仔演出来的。With that, I wanted to go into it not leaving any stone unturned, so focusing on everything, all the little details, the little nuances with the performances, the off-camera things, you know, so doing all of that. Michael Jackson 的歌曲伫咧电影开始放送2天了后，美国串流平台放送量飙起哩140%。电影预告片这条 Don't Stop Till You Get Enough 伫美国串流平台的放送量2天了后嘛飙95%。这个80年代 superstar 到今要是唱甲抓袂牢。Michael Jackson 的电影是咧讲伊甲伊的亲兄弟组一个 Jackson 5，互人发觉到伊唱歌真厉害，还佫有跳舞的天赋，就安尼开始伊的音乐之路。电影是用温暖、
快乐的氛围，观众嘛，互这个电影97%平均分数，真好的赞声。不过影评人的平均分数却敢若38%，因为因普遍认为电影的故事太过简单，挑一个写迈克上有争议性的片槽，还有 Me Too 的法律诉讼。导演安东尼·法奎都有承认，这个情节确实压力真大。不过重新思考了后，决定先把重点放伫咧迈克本身，不是一口气就把所有的代志拢点出来。I think Michael's legacy is important to keep alive. I think any great artist like that that's given us so much, we should try to learn a little bit more about it. And this is an opportunity to do that. 也若是唔是有可能有第2集、第3集咧？安东尼法奎讲，若是有档期会当配合，伊当然希望会当继续搁翕公司新闻深入会编译。即马 AI 技术进步，应用的层面愈来愈快，嘛是引发愈侪争议。美国的大明星泰勒斯就将伊的声甲伊的形象去申请注册商标，避免去互 AI 用来假造。美国流行天后泰勒斯人气蹭甲掠袂牢，世界巡回演唱创下无人通比拼的票房纪录。不过伊的相片甲声音却互遐形失德的人利用，大量出现伫 AI 生成的深贵内容内底。为着防止这种情形恶化，泰勒斯二是向美国智慧财产主管机关提出商标注册申请，内容包括2个声音档甲一张家己穿金丝式裤身衫、手提粉红色吉他的经典相片。伊的律师表示，过去歌手主要靠著作权法保护音乐著作。现此时 AI 技术却会当伫无复制原始录音的情形下，生成真假难分的全新内容，正法律空旁。所摆申请商标注册，希望通弥补这个缺口，提供加一层的保护。像是 AI 科技嘛，互运用伫可可冷气，出名的邦贝古城伫西元79年，互火山喷发砍过去，真侪人袂赴走。考古学家后来伫邦贝城外口的别庄附近找到2个罹难者的遗骸。头一摆利用 AI 演算、3D 扫描建模甲相片整修技术，将其中一个查甫人在生时手提飞啊影盘，保护头部想要逃去海边的场景，中现互世人。迄阵后壁火山当咧爆发，火山就向伊飞过来，这个查甫真惊吓，身躯顶载一个灰啊油顶，10个东白，尾再挂一个铁环，伫满是石头的路林管公走，目一年就是生甲死。Credo che si tratti di uno strumento che in futuro sarà sempre più importante non solo per affrontare la vastità dei dati che emerge a Pompei e in altri siti, per tutelare un patrimonio fragile e esteso come appunto la città di Pompei, ma anche per raccontare un patrimonio molto articolato, molto ricco, un pubblico sempre più diversificato. 帮 AI 福气，未来的人对这场浩劫、各有类似危机的生成甲演变，会有更较深的认识甲了解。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伫新闻之后，咱搁再来关心各地头气象。北部地区20度至32度。中部地区20度至32度，南部地区22度至35度，东部地区21度至30度，外岛地区19度至29度。这个未来3天气象。感谢您收看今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丁雅纯，祝您平安顺心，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